第31章，我们的外国记者。伦敦，亲爱的家人，此刻我正坐在皮卡迪利街巴斯酒店的窗边。此地算不上雅致，但叔叔几年前曾下榻于此，便不想更换了。我倒不介意，毕竟我们不会在伦敦久留。我玩得非常开心，简直不知从何说起。既然理不出头绪，不如就从我的笔记本里找些灵感吧。从旅途开始，我就一直在写画画。在哈利法克斯给你们寄信时，我心情一度低落，但此后的航程非常顺利，没什么麻烦。我几乎所有时间都待在甲板上，与一些非常友善的人们相处，每个人都待我极好，尤其是船上的高级船员。瞧，别笑，在船上，男士们总是特别乐于助人，会扶你一把，帮你拿东西，忙前忙后。他们无事可做，所以很感激你能让他们觉得自己派得上用场，否则他们只会不停地抽烟。姑妈和弗洛在旅途中身体很不舒服，更喜欢独处，所以在尽可能满足了他们的需求之后，我就开始照顾自己，尽情享受旅途。甲板上的漫步多么惬意，日落多么壮美，空气多么清新，海浪多么壮阔。当轮船全速前进时，那份激动人心，几乎不亚于骑着一匹飞驰的骏马。我真希望贝斯和我们同来，这对他大有裨益。至于乔，我能想象他爬上船的前桅横翻横，或其他随便什么高高的船具名称，和船员们打成一片，并且兴高采烈地用船长的喊话筒大声呼喊。尽管旅途中的一切都很美好，但我很高兴能望见爱尔兰的海岸。那是一个美丽的国度，满目苍翠，阳光明媚，点缀着些许棕色的小农舍。山丘上矗立着古老的废墟，山谷里坐落着贵族的乡间别墅，公园里还有鹿群。当时天色尚早，但我不后悔早起，只为一睹那布满小船的海湾，风景如画的码头和粉色的天空，那真是一幅令人难忘的景象。我的一位新朋友，伦诺克斯先生，在皇后镇下了船。当我提到基拉尼湖时，他忧郁地叹了口气，并给我唱了一首民谣。你可曾听说凯特卡尼？他住在基拉尼湖畔。若他看你一眼，快躲开危险，赶紧逃。据说他的一瞥便能致命。多傻气，你们不觉得吗？在利物浦，我们只逗留了几个小时。那是个又脏又吵的地方，我很高兴能离开。叔叔匆匆下船，买了双狗皮手套，一双粗劣难看的鞋子和一把雨伞，还理了个羊排式发型。他回来时得意洋洋，吹嘘说自己看起来像个地道的英国绅士。但是为他擦去鞋上泥巴的黑人小擦鞋童一眼，就瞧出他是美国人，还带着一丝戏谑说：“好了，先生，最棒的洋基佬的亮堂劲儿。”叔叔觉得这很有趣。啊，差点忘了告诉你们伦诺克斯最新的安排。他托了同行的沃德先生给我买了一束花。我一进房间，就发现了鲜花和一张卡片，上面写着：“致以我最美好的祝愿，罗伯特·伦诺克斯。”姑娘们，你们不觉得这很迷人吗？我太喜欢旅行了。若我不快点说，恐怕永远也讲不到伦敦了。去伦敦的路上，我觉得自己仿佛在参观一座艺术画廊，一路风光旖旎，美不胜收。那些农庄让我心驰神往，茅草屋顶，爬满常春藤的外墙，带格子的窗户，还有壮实的农妇，抱着他们红扑扑的孩子们站在门口。就连那里的牲畜看起来都比我们的温顺。奶牛们过着神仙般的日子，母鸡们也心满意足地咯咯叫着。
好像跟我们那儿的鸡截然不同，它们从不惊慌吵闹。我从未见过如此完美的色彩搭配，草是那般碧绿，天是那般湛蓝，麦田是那般金黄，森林是那般幽深。我整天都沉浸在喜悦之中。弗洛也是，我们俩从车窗的一边跑到另一边，唯恐错过任何一处细节。要知道我们的车速可是高达每小时110公里呢。姑妈因为太累睡着了，而叔叔则只顾埋头看他的旅行指南。想象一下那个场景吧！我激动地大喊：“哦，树林后面那片灰蒙蒙的建筑一定是凯尼尔沃斯城堡。”弗洛也从车窗探出头来说：“真漂亮。爸爸，我们会去那里吗？”叔叔慢条斯理地看着自己的鞋子回答说：“不，亲爱的，除非你想喝啤酒，那是个啤酒厂。”过了一会儿，弗洛说：“看，一个绞刑架，还有一个人正朝那边走去。”“哪里？哪里？”我问道。然后我看到2根高高的柱子，上面架着一根横梁，还挂着一些链条。那是一个煤矿。叔叔眨着眼睛笑着解释道：“瞧那群躺在草地上的小羊羔，多漂亮啊！”我评论道。事后，爸爸，看，您不觉得它们很可爱吗？弗洛激动地说。那是2位小姐。叔叔用一种不容置疑的语气说道。在那之后，弗洛坐下来开始读卡文迪什上尉的风流韵事，而我则继续欣赏窗外的风景。不出所料，我们抵达伦敦时，正下着雨，唯一能看到的就是雾蒙蒙的一片和各式各样的雨伞。我们稍作休息，打开行李，然后就去购物了。玛丽姑妈送给我一些衣服，因为我离家时太匆忙，什么都缺。现在我有一顶漂亮的白色帽子，上面缀着一根美丽的蓝色羽毛，一件很棒的配套细棉布连衣裙，还有一件你能想象到的最漂亮的斗篷。在摄政街购物真是一种享受，所有东西都很便宜，有非常漂亮的丝带，每码只需要6便士。我买了一些，但是手套我想等到巴黎再买。听我这么说，是不是觉得我像个优雅又有钱的女士呢？趁着姑妈和叔叔不在，弗洛和我叫了一辆敞篷出租马车去兜风，想玩一会儿。之后我们才知道，年轻姑娘们独自乘坐那种马车是有尸体桶的，那可真好玩。我们一坐进那个木头车厢，车夫就驾着马飞快地跑起来，弗洛吓坏了，求他停下来。但是由于驾驶坐在车厢前面，那人听不到我们的尖叫声，也听不到我们用阳伞敲打车厢的声音，所以我们只能无可奈何地继续在城里飞驰，拐弯抹角时速度快得吓人。最后，在绝望之中，我看到车顶上有一扇小活板门，便探出头去，一双通红的眼睛盯着我，一个带着啤酒味的声音问道：“这位女士有何吩咐？”我用最严肃的口气向他传达了我的要求。那人砰地一声关上小活板门，嘟囔了一句：“哎呀，我的妈呀！”然后就把马勒住了。马车开始慢吞吞地走起来，好像我们在参加葬礼行列一样。我又探出头去，要求道：“再快一点儿！”那人便又像疯子一样飞奔起来，于是我们只好听天由命了。今天天气很好，我们去了海德公园，它离酒店很近，我们住的地方很高档，远比表面看起来要气派。德文郡公爵就住在附近，我经常看到他的仆人们在后门附近进出。惠灵顿公爵的宅邸也不远。我们在公园里看到了好多有趣的场景。雍容的公爵遗孀们乘坐着红黄相间的马车出行，车后站着令人印象深刻的仆人，他们穿着丝绸长筒袜和天鹅绒外套，车前则坐着脸敷白粉的马车夫。优雅的保姆们照看着我见过的最红润可爱的孩子们，
美丽的年轻女子们看起来慵懒困倦，懒洋洋的花花公子们戴着有趣的英式帽子和紫色小羊皮手套，还有高个子士兵们穿着红色短上衣，戴着圆帽子，帽子歪向一边，样子十分滑稽。我真想给他们画张速写。腐败巷的原意是国王之路，但现在它主要是一所马术学校，在那里他们教人骑马，马匹都非常出色，男士们骑术精湛，但是女士们却显得很僵硬，在马鞍上颠簸跳动，这和我们的习惯可不一样。看到他们穿着轻便的服装，戴着高高的帽子，像玩具诺亚方舟里的女人一样严肃地上下颠簸着马儿小跑。我真渴望向他们展示一下我们美国人那种漂亮又快速的骑马方式。在这里，每个人都骑马，老人、健壮的女士、孩子和年轻人，他们还借此机会打情骂俏。我看到一对情侣交换玫瑰花蕾，在这里人们把花蕾别在扣眼里，我觉得这个主意很可爱。中午，我们去了威斯敏斯特教堂，但是别指望我向你们描述它，那是不可能的。我只能告诉你们，它真是太宏伟壮丽了。今天下午我们将去拜访法国演员费希特，这无疑会为我生命中最快乐的一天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午夜，已经很晚了，但是如果不告诉你们今天下午发生的事情，我就不能明天寄出这封信。你们猜猜我们喝茶的时候，谁来看我们了？是老李的英国朋友弗雷德和弗兰克·沃恩。多大的惊喜啊！如果不是因为名片，我都认不出他们了。他们俩都长高了很多，还留着唇姿。弗雷德现在是一个英俊的英国式年轻人，弗兰克好多了，他几乎不怎么跛脚，也不用拐杖了。老李已经把我们的地址给了他们，他们特地来邀请我们去他们家住。叔叔谢绝了邀请，但是我们会尽快去拜访他们。他们陪我们去了剧院，我们玩得很开心。弗兰克和弗洛聊天，我和弗雷德则愉快地聊着，好像我们认识了一辈子似的。告诉贝斯，弗兰克问起他了，知道他的病情后非常难过。当我跟他提到乔的时候，弗雷德笑了，让我向戴大帽子的女士致以亲切的问候。他们都还记得我们在老李组织的营地里玩得多么开心。这一切仿佛发生在好几个世纪以前了，不是吗？这是姑妈第3次敲墙了，所以我必须停止写作。我感觉自己像一位伦敦的贵妇，优雅又有些放纵，在这么晚的时候写作，待在一个充满美丽事物的房间里，脑海中充满了公园、剧院、新衣服，以及那些风度翩翩的绅士们的影像。他们会惊叹的啊！一生带着十足的伦敦式傲慢捋着他们金色的唇姿。我非常想念你们大家，虽然我说了许多傻话，但你们知道我是真心爱你们的。艾米。巴黎。亲爱的姐妹们，在我上一封信中，我告诉你们我在伦敦的生活。沃恩一家是多么友善，以及他们为我们安排了多么愉快的郊游。我特别喜欢汉普顿宫和肯辛顿博物馆，因为在汉普顿我看到了一些拉斐尔的画作，在肯辛顿博物馆，我看到了一整个展厅的画作，有特纳、劳伦斯、雷诺兹、赫加斯等大画家的作品。我们在里士满公园度过了美好的一天。我们享用了经典的英式野餐，那里有数不尽的鹿和雄伟的橡树，多得我都画不过来。此外，我还听到了一只夜莺唱歌，并看到一群云雀飞向天空。多亏了弗雷德和弗兰克，我们在伦敦感到非常舒服，所以我们很遗憾离开。英国人不会轻易接纳你，但是当他们决定这样做时，
没有人能比他们更热情好客。沃恩一家希望冬天在罗马与我们见面，如果不能如愿，我会非常难过，因为格雷斯和我已经成为了好朋友，而且那2个男孩子都很棒，特别是弗雷德。事实上，我们刚到巴黎，就又遇到了他。他说他正在度假，准备去瑞士。姑妈起初不太高兴，但是她表现得非常迷人，让人无法挑剔。现在他们相处得很好，我们都为他的出现感到高兴，因为他说法语说得非常流利。真不知道没了他，我们该怎么办。叔叔只会说几个简单的句子，并且坚持大声用英语说话，好像提高声音，别人就能更好地理解他似的。姑妈说话带着点古板的口音。弗洛和我，虽然我们曾夸口说自己很懂法语，但现在发现事实并非如此。我们非常感谢弗雷德担任我们的翻译，或者像叔叔说的那样，替我们交涉。我们玩得多么开心啊！我们马不停蹄地参观名胜古迹，中午我们在热闹的咖啡馆里休息一下吃午饭，并且经历了许多非常有趣的冒险。当下雨的时候，我们就去卢浮宫欣赏画作。乔看到这些杰作中的一些可能会撇嘴，因为他没有艺术细胞，但我有，并且我努力培养我的审美眼光和品味。他肯定更喜欢看那些重要人物的遗物。我看到了拿破仑的三角帽和他的灰色外套，他小时候睡过的摇篮和他的牙刷。我也看到了玛丽安托瓦内特的一只鞋子，圣丹尼的戒指，查理曼的剑和许多其他有趣的东西。等我回去的时候，我会详细的把所有事情都告诉你们，但是现在我不能再花更多的时间在这些事情上了。巴黎皇家宫殿是一个梦幻般的地方，里面有很多珠宝和各种奇珍异宝，以至于我几乎因为无法购买任何东西而急得发疯。弗雷德想送我一些东西，但是我当然没有让他得逞。然后我们去了布洛涅森林和香榭丽舍大街，它们真是壮丽非凡。我已经见过皇室好几次了。皇帝长得不好看，神情严肃。皇后虽然苍白，但很美丽，只是衣着品味糟糕透顶。有一次她穿着一件紫色的连衣裙，一顶绿色的帽子和一双黄色的手套。小拿破仑是一个漂亮的孩子，他总是和他的家庭教师聊天，在他乘坐一辆4驾马车巡游时会向人们挥手。马车夫穿着红色缎面外套，车前后都有骑兵护卫。我们经常在美丽的杜乐丽花园里散步，虽然我更喜欢年代更久远的卢森堡花园。拉雪兹神父公墓是一个非常奇特的墓地，许多坟墓看起来像小房间。当你向里面看时，你会发现一张桌子，上面摆放着逝者的画像和椅子，供那些前来哀悼的人使用。这多有法国风情啊！你们不觉得吗？我们的房间面向里沃利街，从阳台上我们可以看到这条街道，从头到尾都很长，而且非常壮丽。它是如此的宜人，以至于当我们厌倦了参观时，就会留在酒店，在阳台上聊天和休息整个下午。弗雷德非常有趣，而且他是我认识的最迷人的年轻人，除了劳里以外。他的举止非常优雅。我更希望他是黑发的，因为我不喜欢金发的男孩。但是沃恩一家是一个优秀的家庭，而且非常富有，所以我不会介意他浅色的头发，尤其我的头发比他的还要金黄呢。下周我们将前往德国和瑞士，并且在旅途中不会停留太久，所以我只能给你们写几句话，但是我一定会写日记，并且会努力尽可能准确地记住和描述我有幸看到的奇迹，正如爸爸建议我的那样。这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有用的方法。当你们看到我的笔记本时，里面的草图
会比我笨拙的文字更好地帮助你们理解我的旅行。再见，请接受我最温柔的拥抱。你们的朋友，艾米。海德堡。亲爱的妈妈，我趁着我们在前往伯尔尼之前稍作休息的机会，告诉您最近发生的事情，因为有些事情非常重要，正如您将有机会看到的那样。莱茵河上的乘船旅行美妙绝伦，我非常喜欢。我一直在阅读爸爸那些关于这一带的旧旅行书，我简直找不到词语来形容它的美丽。在科布伦茨，我们和弗雷德在船上认识的一些波恩大学的学生们玩得很开心，他们还为我们演唱了小夜曲。那是一个月圆之夜，大约在凌晨1点钟，弗洛和我被窗外传来的美妙音乐声唤醒，我们跑过去，躲在窗帘后面，偷偷地向外望去，只见弗雷德和那些学生们正在下面唱歌。这是我一生中见过的最浪漫的场景。河流、桥梁、船只，对面巨大的堡垒、月亮，以及那足以融化铁石心肠的音乐。当他们唱完时，我们向他们扔了些花，我们看到他们为了抢那些花而互相嬉闹，亲吻着一些看不见的女士的手，然后笑着走开了。我想是去抽烟和喝啤酒了吧。第二天早上，弗雷德从他的口袋里拿出一朵压扁的花给我看，并且变得非常感伤。我取笑了他，并解释说，那花不是我扔的，是弗洛扔的。这显然让他很懊恼，因为他把花扔出了窗外，然后又恢复了平时的理智。我担心这个男孩会让我头疼。拿骚的浴场非常热闹，巴登也是如此。弗雷德在那里输了一些钱，我为此狠狠地责备了他。现在弗兰克不在他身边，他需要有人管管他。凯特有一次说，他希望弗雷德能尽快结婚，我同意他的看法，这对他是最好的选择。我觉得法兰克福很漂亮。我们参观了歌德的故居、席勒的雕像和丹内克著名的阿里阿德涅雕像。我觉得那里很迷人，但是如果我更了解相关的历史，我会更喜欢这次参观。我不想问，因为每个人都好像很了解，或者假装很了解。也许乔可以告诉我一些事情，他真应该多读些书。我现在才发现自己几乎什么都不知道，为此我感到很羞愧。现在是最重要的事情，它发生得很突然，而且弗雷德刚刚离开。他是一个如此快乐和讨人喜欢的年轻人，以至于我们所有人都非常喜欢他。我一直只把他看作是一个旅伴，仅此而已，直到那天晚上的小夜曲。从那时起，我开始意识到月光下的散步、阳台上的谈话和日常的冒险，对他来说，不仅仅是一种简单的娱乐。妈妈，我向您保证，我没有和他调情。我记得您的告诫，并且我努力听您的话。如果有人喜欢我，那不是我的错。我没有做任何事情来让这种情况发生，而让我难过的是，我对他并没有什么感觉，尽管乔认为我没有心。妈妈，我想您一定在摇头，而且女孩们会说真是个狡猾又自私的小东西。但是我做出了一个决定，如果弗雷德向我求婚，我会接受他，即使我没有疯狂地爱上他。我喜欢他，而且我们在一起感到非常舒服。他年轻、英俊，相当聪明，而且非常富有，甚至比劳伦斯一家更富有。我不认为他的家人会反对，而且我会非常幸福，因为他们是善良、有教养又慷慨的人。他们也喜欢我。弗雷德是双胞胎中较大的一个，我想他会继承大部分的家产，那可是一大笔钱。他们在伦敦有一栋很棒的房子，在最雅致的街道之一。它不像那些大的美国房子那样华丽，但是它加倍舒适，并且有很多奢侈品，正如英国人喜欢生活的那样。
我很喜欢他，而且一切都是货真价实的。我已经看到了那些餐具、家族珠宝、老仆人，还有他们乡下庄园的画作。那是一座带有宽阔花园的庄园宅邸，位于一个美丽的地方，还有良居。我还能要求什么呢？我宁愿选择这些，也不要那些让女孩们疯狂追逐，但背后一无所有的头衔。我可能是一个自私的人，但是我讨厌贫穷，而且我不打算多忍受它1秒钟。我们姐妹中必须有一个嫁给有钱人。梅格没有这样做，乔不会这样做，贝斯还不能。所以我来做，这样我们所有人都会过上更舒适的生活。我不会嫁给一个我讨厌或鄙视的人，这点您可以放心。即使弗雷德不是我的理想对象，他人也很不错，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如果他对你好，并且让我做我想做的事情，我会开始喜欢他的。我整个上周都在考虑这件事，不可能没有注意到弗雷德喜欢我。他什么也没说，但是他的行为暴露了他。他从不和弗洛在一起，他总是在我身边，在车里，在餐桌旁。当我们散步的时候，当我们独处的时候，他变得很情绪化，而且如果有年轻男士和我说话，他会皱起眉头。昨天在晚餐的时候，一位奥地利军官看着我们，然后对他的朋友，一个看起来像个浪荡子的男爵，说了些关于我的话，像是一个非常漂亮的金发小妞儿。弗雷德听了像狮子一样暴怒起来，并且用力地切着肉，以至于他几乎把肉从盘子里甩了出去。他不像那些英国人一样冷漠刻板，他很容易生气。我想他的血管里一定流淌着苏格兰人的血液，至少从他那双美丽的蓝色眼睛来看是这样的。总之，昨天傍晚我们去了城堡，除了弗雷德，他得先去邮局取信，然后再和我们会合。我们在废墟酒窖，那里有一个巨大的酒桶，以及那位贵族主人为迎合他英国妻子的喜好而修建的美丽花园里玩得很开心。但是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那个大露台和它提供的美丽景色。所以，当其他人在参观房间的时候，我就坐在那里，画着墙上一只被猩红色金银花枝条环绕的灰色石头狮子头的素描。我感觉自己像一个浪漫小说里的人物，看着内卡河蜿蜒流过山谷，欣赏着奥地利乐队演奏的音乐，等待着我的心上人。我预感到有些事情即将发生，而且我知道我已经为此做好了准备。我平静地等待着，没有脸红也没有颤抖，虽然我确实有些紧张。不久之后，我听到了弗雷德的声音，我看见他跑着穿过大拱门向我走来，他看起来非常不安，以至于我把刚才的心思都抛诸脑后了，并且问他发生了什么事。他解释说，他刚刚收到一封信，信中催他马上回家，因为弗兰克病得很重，他打算立刻离开，乘坐晚上的火车，他只是来告别的。我非常遗憾这个消息，并且感到失望，虽然只有几秒钟，因为他握着我的手，并且用一种不容置疑的语气说，我会很快回来，你不会忘记我，对吧，艾米？我没有向他承诺任何事情，但是我看着他，这似乎对他来说已经足够了。没有时间做任何其他事情，因为他几乎只有1个小时的时间来准备行装。我们所有人都非常想念他。我知道他想和我单独谈谈，但是我推测，从他有一次说过的话来看，他已经向他的父亲承诺，未经父亲同意，不会擅自做任何决定。他是一个非常冲动的男孩，而且老先生担心他会娶个外国媳妇。我们很快就会在罗马与他见面，到那时，如果我没有改变主意，当他向我求婚的时候，我会接受他。当然，所有这些都是秘密，
但我想让您知道，不要为我担心，我仍然是您明智的艾米，而且我向您保证，我不会在没有仔细考虑的情况下做任何事情。我很想听听您的建议，而且我会非常重视它们。我真希望我能和您好好聊一聊，妈妈。我非常爱您，相信我。您的女儿，艾米。